大家好，我是 Demi， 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又是美妆的开箱文，就是我在百货公司啦，或者在一些国外的网站买的一些美妆品，那是大概凑了大概有10样或10来样，然后就是大家好像还蛮喜欢看这种开箱影片，所以我就累积了一点点，然后再分享给大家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买了哪些东西吧。那一样还没订阅我频道的朋友，记得按这里订阅我的频道哦。那我们就来看影片吧。你们看，我买了这么多东西，我们现在一一来看一下吧。第一个要分享的就是克兰诗要6月在台湾要最新上市的4个新色的护唇油，它是不是超级可爱、超级美的？那我4个新色我都买了。那我之前没有用过他们家的护唇油，但是我听到非常多好的评价，所以我就想说买回来试试看。那我昨天用在嘴巴上面睡觉，我就觉得早上起来还蛮滋润的，而且它的头就是它的这个头超大超可爱的，你看，超级大片、超级肥肥的，很可爱这样的。每个色号都有它的特别的味道，像4号粉红色就是 Candy 的味道。然后像是5号呢，这是5号吧？这是几号？对，5号是橘子的颜色。最多人在大推的就是这个绿色，像蓝绿色嘛，就有点像是独角兽的眼泪，他们是这么说。然后它的味道是薄荷。第7个颜色呢是这个是 Honey 的，它是带一点点亮粉，所以这个颜色需要卸妆。除了7号需要卸妆以外，那这4、5、6这几个颜色是不用卸妆的。对，那是说号称就是如果你跟你男朋友或是你女朋友在接吻的时候，也不用怕他会不小心把它吃掉，会中毒死掉什么，不会。所以这个是可以很健康的东西，然后而且非常的保湿，我觉得也不是保湿，就是它可以让你的嘴巴看起来端一端，然后你也可以。怎么讲？上了一点口红以后，你想要一点 glossy， 就是光泽感的话，你可以上在上面。对，我现在试这个是5号，就有一点粉粉的颜色，但不可能唇油不可能会太显色。我的所谓的有显色，就是看得出来它是什么颜色的。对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有没有？这个是4号 Candy， 然后这个是5号 Tangerine 橘子的，有显色度在啦。对，再来是这个是纪梵希的海绵，最近推出的，它叫做6角，就是它的名字取得很长、很漂亮的名字，但是我记不起来，它就是长这样，是一个锥形体的感觉。那我想要就是因为我太习惯用 Beauty Blender 了，那我想要买看看其他家用看他们的功效会不会一样。而且它这个也，我记得600多块，然后 Beauty Blender 是600多块，但是你在台湾买不到。如果我觉得这个好用的话，也许就可以代替我的 Beauty Blender， 然后就不用再请代购了。对，我会试用完之后再告诉大家，或是大家想要看实测，就是这个海绵的影片的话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说。那再来是这个是Jo Malone 的肥皂，就是可以洗身体啊、洗手的肥皂。我买的这个味道是石榴的，对。那我之前有在就是台湾的专柜买过罗勒的，就洗起来非常的舒服，我就想说买其他的味道回来试试看。这就是消耗品啊，就是一般肥皂根本没有那么贵，但是我就想说还蛮喜欢的，而且就是想说身体也是要保养一下，也不是保养一下，就是你每天在用的东西，如果是用在身上的话，花一点点比较多一点点钱也没有关系，对。但是还是看大家就是喜好啦，就是喜欢一般的肥皂也可以，或是喜欢这种比较没有那么便宜，但是还蛮好用的产品。再来是这个是 CoverFX 的Custom Enhanced Drops， 就是你可以当做是打亮，然后也可以加在你的粉底液里面，让你看起来很光泽感，但是又不会很像在可以煎油那种油。然后你也可以放在你的眼头啦，然后或者是鼻头打亮，任何都可以。它就是你可以想要放在任何的液态的东西里面都可以。那我买的这个色号呢是玫瑰金，叫 Blossom， 是比较新的颜色，长这样，这个小瓶的。那我就挤在手上给大家看一下，它的延展性非常的好，其实一小滴就可以做，就可以很多了。你看，然后你看，我就这样慢慢把它推开，
是不是很美？它就是玫瑰金啊，你也可以打亮啊，什么都可以。对，我想要买超久，然后我就还蛮喜欢玫瑰金的，所以就买这个颜色回来试试看。接下来是这个 Dior 的最新推出的那个超模引诱水染纯露，我在那个我的 Facebook 也有分享，就是我之前买了一个颜色是我忘记几号了，然后那个颜色我就很喜欢，然后它的质地我也很爱，它就是擦起来就是闻起来跟擦起来都有一个薄荷的味道，然后它可以做成染唇妆，也可以整个当做一个口红，所以它的持久度很好，而且就是很显色。大概可以持久个大概5到6个小时吧。对，那我最新买的这2个颜色是491跟761。你们看它的瓶身超可爱的，而且很有质感的感觉。那我就在手上试着给大家看一下，土色这个颜色是491，然后下面这个红色的是791。对，你们可以看得出来，它其实就是水水的感觉，然后显色度还很好，还不错。它这个系列啊，就只有6个颜色，那我就已经买了3个颜色，其他3个颜色就是有点太浅，会遮不住我的唇色，所以我还蛮推荐这个。对，怎么搞得好像跟爱用品一样？不是，我今天只是要开箱给大家看而已。对，再来是 MAC 的这个腮红，我买的这个颜色叫做 Just a Pinch， 然后这个腮红就是它就是你看是这种有折射光感，它这个系列每一个腮红每一个颜色都是这种感觉。那我这次买的这个是比较橘山红色，对，然后我试色给大家看，就是上面这个，我最近就很喜欢这种有带亮粉的或者折射光的腮红，我最近还蛮喜欢这种光泽感的那个腮红，因为我有时候就会忘记打亮，然后我的脸就会看起来没有那么的 shiny 的感觉。对，再来是 NARS 的这个遮瑕膏。我以前还蛮喜欢用他们那个笔状的那个遮瑕，那最近 NARS 就新推出了这个遮瑕膏，对，然后它是这种圆形的，是需要你可以用手沾，也可以用刷子，对。那我的色号是 Custard， 就是还蛮 creamy 的感觉，而且这款遮瑕膏它的遮瑕力还蛮厉害的，比起那个他们的笔状啊，这个还蛮厉害的，对。但唯一比较麻烦就是我不太喜欢用手，所以我一定要用刷子。再来是我在 Free 这个专柜，就是日本的 Free 专柜买的新推出的他们的一个系列的产品。那我买了这个叫做天使幻彩修饰乳霜，我用了2、3次，我还蛮喜欢的。它这个系列总共有5个颜色，有橘色、绿色、粉红色跟黄色，还有另外一个色我忘记了。那我买的这个黄色是比较适合一般女生用的，它就是怎么讲，它有点像适底乳。然后我黄色的，我就是乳霜擦完之后，我就会再上这个修饰乳，然后它就是黄色的，它会马上把我的肌肤整个打亮，然后不会看起来暗沉，我觉得超厉害的。对，我还蛮喜欢。它有一个，它里面有添加乳木油，乳油木，所以我觉得闻起来超香的。然后它也新出了这款就是粉底霜，叫做天使幻彩凝胶粉霜，它的质地很特别，我也说不出来怎么描述。我觉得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那个柜上试试看。然后我也用过，我觉得还蛮好用的。它虽然是雾面的，但是它又还是会有一点点光泽感，对。然后它就是非常非常的推，我觉得最神奇，它超好推，而且一推完之后，你的脸是不会黏腻，它是马上就会整个是雾掉，或者这种，就它把你锁起来的感觉，是这种像锁起来的感觉，我觉得超爱这个质地。那最后跟大家分享也是 Free 的这个是复活水凝露，就是他们的化妆水，还蛮香的，因为我最近化妆水用完了，就是一般的化妆水，然后它是有柑橘跟薰衣草的味道，对，我觉得还蛮喜欢那个味道，所以就买回来试试看。那以上就是我今天分享给大家我最近买了哪一些东西的小小开箱文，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